大宝吃宝咕噜宝，爸爸回来了。哎呦，臭宝呀，宝宝呀，爸爸给你们带了粽子，来刷抖音。哎，这个不能吃，不能吃，不能吃。先吃个肉干，爸爸去给你们做饭。你看，一个小狗造型的玩具，拿着去玩吧。哎呀，小馋狗，小馋狗还没好呢。两个小馋狗先尝一下粽子，这个挺好看的，不是一次性的。老婆送你个包。宝儿，小青菜你吃吧，要不要？好，去玩吧。哎呀，不是你哥拿玩具过来，就是你拿玩具过来呀。去吧。好香啊！尝尝好不好吃？宝儿，吃个青菜。鱼油保护关节的，保护心脏的，咕噜的鱼油舔一下，真棒呀！再来点鸭肉松。你们两个饿了吗？饿了，走，吃饭喽，吃饭喽，吃饭喽！臭宝饿了，吃吧。他俩真的很喜欢吃这个粽子，都是鲜肉，没有谷物和糯米，很好消化。而且只要是在重要的节日里，我都会和小家伙们一起过，就想留下更多美好的回忆。吃吧，吃完了，我们擦嘴刷牙了。真好看。真棒，真棒！咕噜吃完了，擦个嘴嘴。真棒！两块宝宝都吃完了，真棒呀！搞定！该早餐了，该早餐了，嘿嘿。臭宝宝，臭宝，搞定！搞定！走，我们先出门。今天换地方了，吃吃吃，吃，去玩吧。臭宝宝，粘人的臭